只靠看外国影集，你就可以自学三种语言，或者是明明没有学过美术，却可以画得比谁都出色，这些都跟我们星盘中的木星有关哦。在木星所在的地方呢，我们勇气非凡，以及会涌起追寻无止境的能量，所以在某个领域就会因为木星的进驻而特别的没有边际，可以尽情的追寻。所以木星所在的宫位也代表贵人很多的领域哦。这个木星呢，就会赋予你们死而复生的能力，在你们身上一定都有可能发生过，对别人来说是致命的打击，但对你来说，你却能够轻松的翻身呢，甚至还会比过去更好。往好的方向讲，你有不畏困难的勇气哦。那当然，前提是你一定有一个困难在那边。不过困难通常会使你浴火凤凰，越来越好，而且不遇到困难，你反而平凡了。遇到困难的事，突破它，你才能够升级。那通常木星八宫也意味着你在投资方面相当的幸运，亦或是你的另外一半非常会理财，所以此生没有合作对象，没有另一半，将会是你巨大的损失，因为你的贵人就在这里。首先呢，它当然会放大了你的感受性跟直觉能力哦，所以你的感觉是很强的，你甚至有一点灵媒体质哦。那再来就是，你不一定要当灵媒，但是你有了灵媒体质该怎么用呢？也许你会把它化小爱为大爱，比如说就开始为别人而活，或者是很愿意牺牲奉献。通常你的牺牲奉献都会带给别人非常好的感觉感受，以及你的牺牲奉献会有代价，你不会被埋没，反而大家会非常的感恩，觉得有你存在真好。那通常木星在双鱼跟十二宫的人也承载了周遭很多人的要求，你们常常会化身为别人所期待的模样，所以太桀骜不驯的人，如果再搭配上这个木星十二宫，有时候难免会遭遇到一些挫折，但是如果你顺服命运，通常能够表现相当出色。我个人认为这是一个自带聚光灯的一个位置啊，木星一宫会使得你走到哪里都是众所瞩目的焦点，你是一个不可忽略的存在。此生啊，不管你是明星或者是凡人，走到哪里，每个人都会必须看你脸色。其实讲穿了呢，木星一宫的人是比较有自信，或者是不允许别人改变自己。我想怎么样，谁都挡不住。那既然如此，那你就好好做自己喽。通常木星一宫是很有执行能力的，此生他一定要留一些痕迹在这个世界上，所以他就有可能去冒任何他想冒的险。如果是一个木星在一宫的金牛座，他不想冒险哦，那你也放心，他一辈子都不想冒险，那因为那就是他要的大冒险。所以木星一宫的冒险可以用这种方式来解读。你们是抢镜高手，首先因为你们一定有相当好的口才，或者是学习能力很强，讲穿了就是你有可能是学霸哦，很会考试，博学多闻，任何讯息你很容易就掌握了，所以你永远能走在流行的尖端，或者是你的话题永远能够引起周遭人的兴趣，那自然而然你周遭就会聚集了非常多人。所以木星三宫的人，你的天赋，你的幸运就在于口才表达跟当老师。有没有很多人你就真的当老师了呢？或者是你会变成意见领袖，旁边的人发生什么事都想问问你，问了你才安心，因为他们都觉得你见闻广博，意见很值得重视。而且有没有人说你聊天能力很强呢？你很容易就可以跟别人打成一片，因为什么话题你都能接，你所到之处到处都是你的舞台。那木星狮子或木星五宫通常也会多才多艺，没有三把刷子怎么能够上台吸金呢？那此外，通常跟子女关系还蛮不错的哟。以及说到恋爱运，有了木星，爱情很可能跟海外有关，发生在国外或认识外国人，或者是越让你追不到，你越喜欢，越有感觉。更重要的是呢，爱情也能激发你的表现力，让你能够更有表现，更吸睛，刺激性十足。所以如果你觉得人生遇到瓶颈，谈个恋爱吧。这是木星的原位，木星的原位当然就会更加强它的能量，意思就是不受控。所以以
木星在射手和木星在九宫，不受控能够带来什么呢？当然，第一个就带来无边无际的想象力；第二，他一定是生活当中的冒险王；第三个，不按牌理出牌了，或者是做任何事情都非常有信心。所以，通常他们很能够成为激励导师，能够带给大家勇气、带给大家梦想的人啊。那通常这样的人应该也蛮喜欢环游世界、到处爬爬照。总而言之，不太适合坐在办公室里面的行程，因为你的机会在外面啊。你的机会就来自于你什么都不怕的勇气啊，所以当你把勇气表现出来，通常你的运气就来了哟。此外呢，我们说木星是我们的 lucky， 是我们的贵人，你的贵人也在远方。当你展现出某一种高度或者思想的深邃度的时候，这也是别人非常乐于称道或追随你的地方哦。木星在这里也是一个妙望的位置哦，代表你是一个有福气的孩子。你可能出生在一个非常疼爱你的家庭，你不是老大就是老幺。其次呢，你应该是一个非常有口福的人哦。那有口福，这是不是意味着你从小家境应该还不错咯？或者是父母亲总是把最好的留给你？那亦或是你的胃口非常好，就像我一样，要小心发胖哦。因为木星会扩大了我们的胃容量，会加强了我们的吸收能力，所以我们通常也有强壮的身体啊，或者是我们的安全感议题是我们一生重要的追求，所以我们很努力的让自己很有安全感，比如说房地产运还不错，我们也很能够照顾别人，给人安全感，这样的人，人缘怎么会差呢？这是一个有点尴尬的位置哦。首先，木星当然会带来 lucky， 你应该会有很好的另一半。比如说人人都艳羡的，娶到银行家的女儿，娶到大明星，娶到了一个好厉害的人等等啊，那有什么不好呢？不幸的地方当然就是他这么好，你是不是要配合他呢？我们都只会看到表面的好，我们都会看到你交到不错的对象，或者是怎么都能够跟很好的单位签约，殊不知你也做出了很多的妥协哦。当然木星在此，它也意味着你很可能夫妻宫有膨胀的趋势，比如说也许你的真爱是在第二段哦，或者是一段婚姻里面有很多对象挺拥挤，所以木星七宫如果一旦不当膨胀，就会带来一些麻烦。这是一个非常有观众缘、群众运的一个位置哦，所以从小你就是跟很多三教九流打成一片，比如说从小就是社团里面的明星或热衷于社团活动，长大以后你很可能就会是 YouTuber 或者是粉丝数众多的名人明星，也很适合从政哦，因为你总是能够占据话题的中心跟话题的版面，所以不知不觉你一定很容易成为众所瞩目的焦点，跟明星几乎没有两样哦。你这种自来熟的个性就会带给你很好的运气咯，你一定要做跟人有关的工作，自然而然你就很容易交到各个领域里面最优秀的人，跻身上流不是问题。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它来放大的就是你的财库。木星二宫的人呢，非常知道如何发挥自己的天赋跟能力来赚钱，或者是他有侦测雷达，知道哪里钱多，或者是怎么样做才能加薪，他就往哪里去。但是重点是因为他非常的努力，而且他非常的知道别人要什么或自己能贡献什么，所以当你把精力跟时间都用在最对的地方，你自然而然就能累积财富咯。但是木星二宫有没有坏处呢？有，这些人一定非常的敢花钱，所以也许他小时候就是非常的敢投资或非常的敢买东西，敢于投资自己或敢于去追求梦想，这也是他们为什么会快速累积财富的原因。所以我们在羡慕他们之余，是不是也要自问自己，你敢吗？这一组之所以能够跻身上流，原因是因为他们能够吸引上流，因为他们一有可能是乖乖牌，二有可能是非常的有长辈缘，可能是长辈眼中的乖乖牌、好小孩，或者木星十宫和木星摩羯也非常知道这个社会需要什么。这个社会如果需要他严肃，他就严肃；需要他搞笑，他就搞笑；需要学历，他也有学历。所以木星摩羯、木星十宫的人是走稳步向上的路线，不太出差错。
木星摩羯跟木星时宫，还有一个 lucky 就是你们的头衔跟名声地位，通常你们会有一个很特别的形象，靠着形象往上爬，所以一个不小心，哎，如果你是明星，你是可以当代言人的哦，而且通常你会相当的有说服力，你也通常能够吸引到很不错的品牌啦，或者是形象来帮你加分。这组人跻身上流的方式就是靠着努力往上爬。是的，你是一个工作狂，你热爱你的工作，通常职场就是你驰骋的沙场，你对你的工作永远不满意，那自然别人是不是就看你很顺眼呢？把一件事情交代给你之后，完全不用操心，你就自己责任制了呢？这样的人在职场上自然很容易往上爬咯，因为所有的老板都喜欢你这样的员工。木星六宫或木星处女座，通常你也会得人之助，比如说你有很好的员工，你通常也会有很好的团队，那当然很好员工跟团队的前提是你愿意信任他们，而他们也会把自己奉献给你，所以你的职场通常是越做越扩大。老师，可是我觉得木星落入的宫位我没有天分啊。木星是 lucky 的所在，所以每个人都以为自己会很有感觉，你错了，每个人最有感觉是自己最困难的那一块，最不幸的那一块，最不顺利的那一块，所以通常我们会对自己星盘中的土星跟火星很有感觉，就觉得挺灾难的，或者是挺受限的。可是相对我们对木星却不懂得感恩，比如说一个很有口福的人，他可能会觉得那有什么，每个人都在吃饭啊，很会赚钱的人会觉得钱赚了就有啊，所以通常木星可能会带给大家一无感，二不懂珍惜，甚至有点浪费。所以你要知道木星五宫，你以为他恋爱运很强吗？错，他有可能就算有恋爱机会在他面前，他也不知珍惜，或者他会觉得我不想恋爱，因为他可能更爱自由。所以你知道木星七宫，我们都说哦，他可能会吸引到很大咖的人跟他合作，我告诉你，你可能问他，他已经拒绝到另外九个大咖了，因为他不缺大咖啊，他不缺机会。所以一个不缺机会不缺钱的人就会很浪费钱，不缺机会的人就会浪费机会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所以木星是一个要小心控制的能量，他一个不小心会变得很自大。木星放大的机会必须你要有感恩的心，懂得珍惜，或知道这是礼物，而不要以为它理所当然摆在那里，是礼物就要拆开来使用它，然后把它用到好，那你才会很棒。比如说你有一组化妆品，它可以让你的形象变得很好，然后你也不打开它，你也不化妆，你形象怎么会好？差不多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这个礼物是必须要拆开来用的。所以当我告诉大家就是木星是带来运气跟天赋，你不要问我为什么我没有运气，为什么我没有天赋，赶快把你的礼物打开来用才是最正确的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唐启阳，从这个月开始我就会在 Vogue 频道跟大家见面了，我会在这里呢分享很多星座的小常识或占星的小知识，我们 Vogue 见。